台，等待你这呢多年，赶紧回来阮的身边，梦中来叫你的名。
那么接下来我做一个广告哈，我有一个这个乡亲啊，就是王妍妍。那么说他过去也在我们海洋之声网络电视呢，好来主持有关于这个台湾为这个节目。那么他是对台中市这个台语协会他担任理事长了哦，他为台湾的这个台语呢他也是贡献很多，还有这个百合文化协会。那么因为呢我也是百合文化协会的这个理事，所以他有一个情景，那我想是说在今天的节目呢也跟各位呢啊做一个广告啦齁。那么他是要竞选大城里里长的候选人，好，他是一号的王妍妍。那么他在103年11月16号星期日上午10:01，那么要这个成立这个竞选总部啊，那么竞选总部的成立大会啊，在11月16号星期日上午10:01，那么地点呢就在台中市中区的成功路338号。那么他这个呢，就有邀请呢前市长张文英，还有廖永来呢，啊，来这个莅临支持哈、哦。那么他的这个竞选总部的这个成立，那么当然呢，他是无党籍的哈，他不是国民党，也不是民进党。那当然我，他有邀请我，我是那个台湾百合文化协会的这个理事呢。那么他有邀请我，那么站在这一个彰化这个高中高职同学这个学长的这个立场呢，当然呢，我呢啊，那一天我也会去。啊，这个帮忙哈、哦，他招呼这个、贵宾哈、哦。那么他是要竞选大城里里长的候选人啊、哦，这个一号的王妍妍啊、哦，竞选总部成立大会啊、哦。那么他的这个经历呢，就是成功大学台湾母语教学师资培训。硕士学分班，还有台中市台语文化协会的理事长，哦，还有台中市中区乐龄学习中心主任，哦，还有台中地方法院检察署荣誉关护人，哦，还有修复志工，还有广播电台主持培训台语的演讲、朗读、讲古，啊、哦。等等的各项这个竞选的这个选手，还有台中市光明五泉国中闽南语社团老师，啊，宗教爸的这个护小光复国小闽南语教师，还有小英之友会台中市中区副总会长，还有市议员黄国书顾问，啊。他这个十六号成立的地点是台中市中区成功路338号。那么，如果有各位亲朋好友，那么也欢迎呢各位呢这个去参加哈、哦。那么他也敬邀呢各位贵宾、社区的先进，还有敬爱的全体里民，就是。大城里的这个里长候选人啊，王妍妍的邀请啊，我想呢，因为他有发给我这个邀请函，所以我利用今天的这个节目呢，
啊，来跟各位呢啊做一个报告啊。那么这个呢是王延延啊。那么当然像现在呢，我也认为啦哈，我们要选的人呢，也就是说希望能够为这个李林来做服务的人啊，这个呢一个热心做服务的人呢，那么来做对自己的这个李民呢来做这个服务啊，好，对这个地方这个李呢啊来做这个贡献啊，这个是啊我个人呢啊的看法。那么也在这个节目呢跟王延延他要选后这个里长啊的一个信息呢来告诉各位啊。那么再接下去呢，我想啊，这个时间呢，我也看到这一篇 A2 版呢，就是2014年11月12号星期三的这个 A2 版。那么也是我在电视上呢，我有看过，就是说台中市的哈，那么这个台中市呢，跟我们呢，在台中市呢是有密切关系啊。那么当然台北市呢是跟我们比较没有关系的啊、哦、在台中市呢是我们这个息息相关的啊、哦、那么这一篇的这个报道、哦、这个他说政权倒戈，是不是政权倒戈？那么传中市府呢官员与林佳龙接触，那么这个我想啊，他的这个新闻报道呢，我也在这个节目呢来做一个报告哈、哦。那么这个是有这个记者呢在台中的报道，一个唐姓记者呢在台中的一个报道，他说这个九合一的选举呢进入倒数决战的这个阶段，台中市长胡志强呢却陷入苦战。有关台中市府的团队成员夜奔敌营，那么政权倒戈等传言，那么已在台中市的这个政坛呢传得沸沸扬扬。那么只因为这个担心胡志强的这个选情，部分的市府团队成员呢，那么频频呢透过关系和民进党台中市长候选人林佳龙来接触，有些人是原本呢不被重用的这个官员，但有的呢是让人呢意想不到的当红派呢也成为传闻的这个名单。这个林佳龙呢昨天对此呢并没有否认，但呢表示呢这个用人呢为才、那林佳龙说用人为才呢纯粹呢是市政的一个谏言啊，林佳龙他说的了、啊、那么林佳龙呢，他不愿呢承认是不是有这个当红派官员呢跟他接触，但他表示哈、啊，有些局处的首长、区长已经呢不是透过关系接触，而是呢直接啊面对面沟通这个市政。至于呢。面对面的这个结果呢，是要求留住官位吗？那么林佳龙则说，纯粹呢，只有市政的谏言。这个林佳龙呢，他强调，以这个事务团队官员的这个接触，还包括基层公务人员，那么他也深深感受，啊，这个感受到。这个基层公务人员呢，感受不到高层的这个关心。
尤其呢是原县区的这个公务员呢，更有浓厚的边缘化的一个感受。那么原市区的公务人员呢，也抱怨呢，常常呢被要求做一些空转的这个事情。林佳龙说，他为此呢，已在写一篇给台中市公务员的一封信，近日就会公布。如果呢，他当选这个市长，会与公务员呢站在一起，有事呢由市长来扛，绝不会呢放任市长派官员把公务员呢叫来乱骂。更不会呢发生事情呢，千错万错都是部署的错。那么民调呢压垮信心呢、啊，传有人呢两边押宝。那么根据传闻指出，林佳龙跟部分的官员，还有区长的这个接触，其实呢早从他民进党初选获胜开始呢。当时呢，就传出部分的官员两边押宝，那么其中也包括二级主管。而日前多项民调出炉，林佳龙呢均领先胡志强，更是呢压垮官员信心的最后防线。相关的这个接触呢，因此增多。传言指出，有些官员呢。一方面呢，在胡志强身边表态全力辅选，但呢，另一方面呢，那么则以透过关系跟林佳龙来接触，表示呢，如果林佳龙当选，他一样呢可以留在原位，帮林佳龙呢把市政做好。而传闻的名单还不乏呢，被胡志强特意。提拔的官员，对此呢，林佳龙呢并没有否认，但表示呢用人为才。部分人士来接触，只是呢给他一些市政建议，告诉他如果当选市长，哪一些区块可以做得更好。那么这个呢是做一个这个官员呢对他这个林佳龙的一个报告哈、哦。那么底下这个胡莹他说他不信任，不信这个政务官呢会夜奔敌营哈、哦。那么这个呢唐记者的报道呢，他说这个胡志强说：“这个我不相信啊。”这个台中市的副市长黄国荣昨天表示啊，他的确呢听到一些传闻啊。那么，但他相信呢，目前这个市府的团队都是呢这个兢兢业业呢把市政做好，而身为胡志强市长任用的政务官啊，不会有夜奔敌营。反而呢是会在法律许可的范围内呢协助这个胡志强呢顺利这个连任。黄国荣说，随着选战逼近，市府团队面临很大压力，动辄呢被批行政不中立，但呢所有团队的成员呢都只是呢要把市政做好。那么现在外传很多跟林佳龙接触的这个名单，那么他一概呢不相信，因为呢这是对手的分化之策。那么他批对手呢搞分化啊。至于市府的内部最近也有传言纷纷啊，指称不少人士呢曾当面向胡志强建议呢，那么调整部分局处首长。展现呢改革企图心，说不定呢能够提振这个选情。但根据了解呢，当时呢胡志强说，现在调整更引来呢负面的画饼。
那么这也引起了猜测，如果胡志强胜选，会不会呢调整市府人事呢？那么各种传言呢更指啊，这个目前各级处的首长呢，起码有四位以上会在阶段性任务完成后呢求弃。对此呢，黄国荣说，他不晓得有没有人呢向胡志强建议调整人事。他自己呢在跑行程的时候呢，的确呢听到不少调整人事的这个建议，但呢在胡志强市长12月25日就职之前，应该不会有任何人事的这个调整。至于林佳龙，只要写给台中市公务员的一封信，黄国荣则说，胡志强是最照顾基层员工的市长，那么县市合并呢，也用人为才，那么从没有分过这个县市，尤其呢是人事权全部呢授权机关首长，那么希望市府同仁呢不要受到这个影响。那么在底下呢，有一个报道，新闻报道，这个《官场现形记》啊，这个是有记者呢，唐记者的一个特稿了啊，也就是说对于他的发布的这个新闻呢，他也写了这一篇的这个特稿，他说就是说，台语讲的哈，讲日头呢，赤炎炎啊哈。啊，虽然呢，顾性命哈，啊，伊的这个这一篇《官场现形记》伊的特稿，啊，这里、个、有这个记者呢，唐在新的特稿，他说：“古有名信，时穷节呢乃见，但呢，就在台中市长胡志强争取连任这个连选连。”甚啊，这个面临艰困选举之际，却传出有这个市府的当红派的这个官员呢夜奔敌营。那么这件事啊，如果属实呢，对一手拉拔那么信任这些部署的这个胡志强呢，是情何以堪？而对整个选情产生的这个变化呢，也值得观察。那么台中市副市长黄国荣呢，昨天面对有些局处首长还有区长，那么因为呢担心胡志强选情而出现呢与林佳龙接触的这个情况啊，虽然呢这个林坦诚哦有面对面沟通市政，但是这个黄市长呢仍然坚定呢相信自己的团队，那么表示呢各项的传言呢绝不可能，但是呢从各种蛛丝马迹看来呢，胡志强黄国荣真的对这个胡团队有信心吗？合并以后的台中直辖市，这个胡志强呢，本质用人为才，布及他的这个事务团队，但不可讳言呢，一些人事的升迁、互动的方式，那么在呢，让事务团队呢，这些成员呢是点滴在心，因为呢，要成为胡志强的这个核心。那么宗旨呢，不能只放在心里，那么还得呢挂在口上，还有呢表现行动。那么在这一种风气下呢，做什么事一定呢要大声说出口。那么胡志强号次抽到一号，因此呢拍照，还得呢动手纠正这个行政院上级长官，
不能呢比业要比赞。有人一路升官，别人呢做得要死要活，还要呢被训斥，你们的一切呢都是市长给的，现在打拼不是为市长，是为你们自己。当政务官、事务官，不能呢本着专业的本能做事，一切呢都要因随当市长而决定自己的未来的时候，那么有人呢潜心浮闲，忘记了一切，当然呢也就会有人呢默默呢啊对于这个选情的这个情况呢来有所这个啊看法哈。那么两边来押宝，重新押宝，这是呢官场现行计，也是呢时势所然。那么在过去这个台中市啊，这个我知道的一级主管，那么或二级主管呢，很多啊都是在选举的时候，那么当选以后呢，那么担任这个一级的这个主管啊，或是二级的这个主管，那么当然呢啊，现在呢有几位呢都是哈、啊、那据我了解哈、啊、这些一级主管呢，他们呢除了市政以外的事情呢还要做很多呢，那么胡志强呢个人的所托付的这个事情啊，那我曾经问说，哎，你们怎么那么辛苦，那么跟这些没有关系的你们也要做，但是呢这些主管呢他们呢也无可奈何。那么当然曾经也有这个副主管呢跟我这个在口头上呢啊说他们呢非常这个辛苦，当然有点这个他们的抱怨啊、哦、我可以从他的讲话当中呢啊、哦、来这个做一个判断啊、哦、当然呢这个是他的一个执政团队啊，他的这个团队呢，那么我只是在今天的这个节目呢我的看法啊，而且我所遇到的我的看法。那么这个想起的了啊，在这个过去呢，我在福贤这个林波龙的时候啊，那么我是对林波龙呢是也在讲西中啊。那么本来呢我是这个一级主管啊，当然我那时候一级主管呢我不是国民党的一个提拔，我是呢无党籍的，那时候的曾文波，那么他认为呢我是一个真正的人才，那么才吸引我进去担任台中市工业促进会的总干事。那么我呢我是非常的这个卖力啊、哦、那么但是呢后来在选举的时候曾文波啊、落选了，那当然我们跟这个林波龙呢，我当时呢就对于因为我是国民党党员，那么我对他我是认为他当这个校长，然后呢这个来选这个市长，当然他的在七十年的时候，我记得七十年他是经过一任市长以后再来担任市长哦。那么其实我那时候从经济部中小企业处台中的主任，其实我可以去担任这个一级主管啊、哦、后来呢因为呢他说要筹备世贸中心，那我是唯一他可以信任的人，所以呢借了3500万我带到世贸中心
就是财务部的经理兼培训部的经理，我的一级主管那变成二级主管，那我在经济部中小企业处呢，我是主任研究员哈。那当然，我那个是那当时的是九职等520点哈啊。那我就是那时候呢，跟林波能我是交心，所以我去筹备世贸中心。那么当然，这个其中为什么我没有办法在他的这个身边？有两方面的我个人分析。第一个方面，到世贸中心筹备唯一可以信任的就是我洪威贤啊这个人，所以借3500万到世贸中心去筹备。当时呢，外贸协会总经理还有副总还有两位经理啊，这个是跟业务有关的，那我是财务经理，是台中市只有唯一一个去那边筹备世贸中心。那我是很忠诚，那我在86年我把3500万还清，当然我也得罪这个台北下来这些啊总经理哈，但是副总经理他觉得我非常的称职，因为我在处理事情很公平公正，而且我呢对于这个用钱呢是用在刀口上，所以那个副总呢他很知道啊，所以他是觉得我说觉得我是林伯龙呢派到世贸中心的非常优秀的这个人才。那我就跟副总说，郑良颖郑副总哦，我说你非常了解我，所以我们两个呢非常这个了解啊，这、哦、他外贸协会派过来的。那我在86年。还清了以后，那在95年呢，6月呢，我就退休下来哈。那我所谓要讲这个呢，在政治圈呢啊，原本林伯龙呢，他是很单纯的一个校长，后来政治圈以后呢，第二任，也就是说他的第三任啊。就是70年以后的连续两任，那加上之前他停了一届，之前刚好三任，那么在连续的这个第二任，当时他也是台中世贸中心的董事长哈。那么因为他当市长，他那时候完全没有时间照顾到台中世贸中心，他是董事长，完全呢由我来这个啊帮他看这个台中世贸中心。那么因为那时候有这个火灾的关系，还有呢其他他觉得这个政治圈，他曾经告诉我就是在跟议员讲话的时候，他说跟议员问你讲的话是真的还是假的，这个林伯龙呢他曾经告诉我，因为我跟他呢是很亲近的这个人，他就告诉我，所以我就发觉到这个政治圈呢实在呢是不是呢这个耿直的人想要做事的人，因为做事呢必定会得罪人呢，那么去做的哦。当然呢这个是我在竞选总部尤其第一次去参与的时候，我就发觉到在竞选总部呢非常的这个里面呢勾心斗角，为了有的为了要升官发财啊，有的为了升官发财，有的呢为了事业呢能够有机会呢啊能够发财，所以呢，在那个第一次到竞选总部的时候，我都没有经验，菜椒啊，我就发觉到我在第一次的时候，我呢挡人家的财路，所以差一点呢，我的被人家呢。这个呢，就差一点被人家整了哈。那么第二任的时候，我当然呢比较懂得这个竞选总部的这些诀窍。那当然，无论是这个黑白呢，
那我就会比较圆融呢，好来处理。但是呢，我还是呢看不惯呢，还是会大声哦。所以林伯龙呢说我想派啊、这个呢就是说我在这个敬贤总部三次的时候，我的在这个敬贤总部的感想，也就是说我一生最痛苦的就是在林伯龙的敬贤总部第一次去胡贤担任这个文宣传递的这个负责人啊、组长啊，这个是我最一生最痛苦的一个经验。那么后来第二任还有这个宋楚瑜的时候，竞选总部也是林伯龙呢，派我去的。这个就比较知道啊，怎么样子去处理这些啊事务啊。啊，当然呢，我在世贸中心，我也没有要求要升官发财啊，因为我看的这个环境啊，不是我这个很忠诚的人，而且敢说敢做的人，很坦白、很正直的人呢，啊，可以去做的，啊，这个升官发财，我也没有，啊，去这个啊考虑他，所以呢，我个人也为了我的这个目标，我除了把工作做好以外，我的目标就是在民国79年开始，我去进修我的硕士，还有我的博士的这个学位。那么在台中世贸中心，那么给我的，也就是说，我在这个退休之前呢，我完成的我的这个硕士学位，还有我的博士学位。啊，当然呢，我个人呢进修，我自己呢也花了很多钱哦，那读书都要钱。那这个呢，也就是说，在今天节目呢，我把这一个记得他记者写的《官场现形记》，那么跟我个人的一个感想，那我提出来做一个分析，也就是说，这些官员他们要升官发财了哦。那么尤其呢，这一个政务官啊，他也为了他自己的出路，所以呢，他在选对将来的这一个是不是能够呢再继续被任用，我想呢去拜访未来的这个市长，可能的市长呢，这个呢有可能呢是有实际的。那么诚如林佳龙说的呢，就是市政的这一个探讨，如果说为市政的探讨也无可厚非，但是呢，如果有机会保持未来的这个官位，那也无可厚非嘛，哦，所以呢，这批官场的现形记呢，就是讲日头赤影影呢，虽然过世命，我想这个有没有，那就当事人呢最清楚。无论呢你要去做这个未来市政的一个执行的报告也好，或许呢对将来真的是有利，那对未来的市长有利，对这个本来这个人呢也是有利，那也无可厚非嘛，啊，那么这个呢是我个人的感想了哈，那今天的这个节目呢，因为我个人呢一直在强调呢一个礼拜一天，那我想说也可以在这个公益的这个电台网络电视呢，我们可以呢就有关的这个新闻呢，就是有关的政治、经济、社会、科技、教育、文化等等呢，我们都可以来探讨。那也是呢，我们关心我们台湾这一块土地，我们呢有一个平台，我们来这里呢做一个这个
分析探讨、哦、或这个做一个评论。那么以上呢是我从自由时报的这些、新闻跟记者的特稿、啊、我来对我个人过去的这个真实的情况呢，我来提出呢，做一个啊这一个报告跟这个分析跟探讨，也做一个最后的一个评断，也就是说，记者所说的“日头赤洋洋，虽然过生命”，这个是现实的一个官场的这个官场现行记，对与不对，那就看当事人啊、哦。那么如果以我来看的话，当然也就正如这个唐在新的特稿啊、哦、所说的“日头赤洋洋，虽然够生命”。那么最重要的，也就是说，将来的这个市长，你要真正用人为才。那么这个呢，是不是能够这样去做呢？那就有待未来，无论是啊胡志强在连任，还是呢啊我们的林佳龙新的市长，那我们呢对两位呢都能够呢那么乐观其成，能够用人为才。但是呢，我觉得呢啊这个人际关系呢，可能呢比人自己有才能呢更重要。那么这个呢是我个人呢从年轻以后呢非常的执着在做事，那么非常敢说敢做，但是呢最后呢我发觉到呢我过去呢可能呢我太耿直，那我不懂得人际关系啊啊，退休以后我发觉到社会很多，我绕了一圈发觉到社会很多呢都是人际关系呢比你有才能呢更为重要啊。这个呢就是我今天在这个节目呢的一个啊报告啊，有关的选举的这个台北市跟台中市还有这些新闻的这个，我跟各位做报告以后我个人的这个看法啊。但是我个人认为呢，未来的市长必须能够呢真正为台中市的这个发展，更重要的为台中市的市民的这个啊生活啊，还有他们的这个各项的福利呢，能够呢有所关注。那么时间呢已经超过了啊，今天呢啊就跟各位呢啊来啊报告分享啊有关的这个政治方面的这个情况。那么在此呢跟各位说晚安，下次呢再会。
的心情，埋怨人生啥路用。